来这儿做什么？安家。你疯了？你知道这里面有什么吗？巫妖啊。你知道有巫妖你还在这安家？咱们不是得躲开他们吗？如果大张旗鼓的在外面，那不是很容易暴露吗？那你选在哪不好？你选在这儿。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，他们肯定也料不到我们会在这儿。巫妖可不好对付。怕什么？咱们连那家都秒了，还怕巫妖？有我在，你放心。有你在我才不放心，一个人我照样可以杀，我之前可是杀了一个。真的假的？那一会儿分开行动，看咱们谁先找到巫妖把他击杀了。就你，你进去过吗？别一会儿在里面迷路了，我可不管你。切，走着瞧。走着瞧就走着瞧。OK， 进来了，又是这熟悉的场景，熟悉的楼梯。还好我之前来过两次了，这儿的路况都已经摸熟了。我这次就聪明了，直接跑到楼上，下面都是些小怪，就让裤子去拉仇恨吧。对付小怪他总没问题吧？现在楼上几乎空荡荡的，巫妖是在最上面的阁楼，我就直接上去了，就让裤子在下面顶着吧。哎呦我去，哇，这楼还有个窟窿，还好还好，只是掉了两滴血，等我吃点东西回个血。哎，这巫妖呢？竟然不在这儿，该不会是被裤子引下去了吧？正好，刚才这裤子不是挺能吹的吗？这让他先扛一会儿。两次来这儿都是匆匆而过，还真没好好看过这里。现在看起来还真不错，这还有个门，哇哦，这还有书库。乌灵姐，你看见巫妖了吗？没呢，不在你那吗？你别吓我，这下面好多怪啊，这要是再来一个巫妖，我可真就遭不住了。来了来了，我来帮你吧。谁让你刚才说大话，不是可以秒杀吗？你也没说这有这么多小怪啊，我以为跟打那家一样呢。我去，这巫妖怎么在这儿？还有计谋了，想把我们分开击杀。